达文哈姆必须下课，即便今天湖人赢了附加赛，战胜了森林狼，今天赢球就靠俩爹，大爹詹姆斯，二爸施罗德。要不是对面爱德华兹今天走进科学，全场17中3，3分9中0，湖人还真不一定能赢下这场比赛。加时最后时刻，詹姆斯发边线球，接球的竟然是一整场拉垮的拉塞尔，随即被森林狼抢断，得亏底角普林斯3分不中，拉塞尔最后时刻没怎么打，最后关键时刻哈姆竟然让他上场接球，真是水拉他爸哈姆给水拉开门，水拉到家了。虽然不知道你当时是怎么想的，但是作为一个主教练，最后时刻能做出这样的用人抉择，用人胆大，湖人称霸。拉塞尔全场9中1， 3分4中0，侧面反映了他就是一个常规赛级别的球员。为什么他当年在勇士没打出来？这就是直接原因。特别心疼本场比赛的森林狼，费尽千辛万苦培养了卧龙和凤雏。今天的比赛淋漓尽致，一边一个，对方拉塞尔，我方爱德华兹。湖人季后赛首轮将对阵西部第2的灰熊，联盟新王旧王之战将展开直接对话。常规赛交锋，湖人2胜1负，但大数据分析预测，湖人淘汰灰熊的概率为34%，夺冠的概率是2%。这事儿范德彪清楚啊。2呀，刚才不是说3吗？你连2、3都不分了，你都2到啥程度了？是不？湖人的大脑达文哈姆。关注大唐。